这是我们中国的本地土猪，养了一年多了，有150斤左右，平时喂的都是粗粮那些。端午节抓了一条回来宰。装疯的啊，各位啊，这边好，这边好，我们女杀，这边老女杀。哎，那我这边在云南那边买杀。不了，你走了。上楼不搞，我打不来了。妈你妈我给你别别扭了那个呀妈我两个人呀我没帮你帮不到今天我就这么好妈妈妈妈妈妈我压住了你哦你有我妈妈妈不要了，兄弟啊！都住了啥的？我们院里宠物。你看，好心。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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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台湾一般没头鸭后吃啊一块鸭，买个的话一哈是吧？肯定好吃，还得猪脚多塞点这个，肯定好吃。可以按，我是按，我是按排。那个皮包鱼就是按个水。看你这样。发个视频东西吧给。那送一桶书呀。